近日，河南远大锅炉有限公司自主研发的3台高效节能燃油蒸汽锅炉，在沙特阿拉伯顺利完成调试并正式投入运行。此次项目标志着中国锅炉制造技术再次获得国际认可，为沙特阿拉伯的工业发展提供了稳定、可靠的能源支持。该锅炉结构优化设计，适应沙特高温、高沙尘的严苛环境，确保长期稳定运行。配备全自动化控制系统，实现远程监控与智能调节，操作便捷，安全无忧。此次合作，河南远大锅炉有限公司凭借过硬的产品质量、专业的技术团队和高效的售后服务，赢得了沙特客户的高度赞誉。未来，我们将继续深耕国际市场，为全球客户提供更优质的锅炉解决方案。河南远大锅炉，匠心制造，服务全球。